们即将进入台北艺术论坛的第二个场次，技术艺术史、艺术品科学履历建制程序及其应用。让我们现在掌声欢迎政修科技大学修复中心的吴汉中博士，让我们掌声欢迎他。好，那个首先先跟大家说声抱歉啊，因为我前几个礼拜跟玻璃打架打输了，所以脚有点不方便哦，还缝了20几针，拆了一半，所以等一下我可能要坐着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的一些题目。好，那这个其实我就先不客气了哈。其实我本来的演说的性质是比较活泼的，因为我一向不喜欢太拘束了，但是今天真的是没有办法。那其实刚刚的老师讲的非常的精彩，那我会再深入一下去做什么，做一个科学品的艺术品的一些科学履历的建制，它到底要怎么做，然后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我们得到的这些东西要给谁，给谁用，然后要怎么用。好，这个是我今天这个演说的一个主题重点。OK， 讲到履历，好，履历是一个非常在我们还没有看到它之前，好，先了解它一些一个表面的状态。好，比如说像我，好，我本人的照片是长什么样子，好，然后一些基本的资料啊，还有一些简单的一些形容。那应用在科学里面是怎么样？其实很简单。我们去想到一点，今天我们针对艺术品要去了解、要去赏析，好，甚至要去购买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应该先了解它？好，那用什么样的方式去知道它？好，可能不仅止于用我们的眼睛去辨读它、去判读它而已。那这就是我今天要去讲的目的 ，OK？ 因为当我们去接触到这些艺术品的时候，一开始去看到一些表面的东西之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它的历程。这些历程包含了什么？包含了它什么时候被创造的？它是被谁创造的？然后它在创造的过程中有没有曾经受过修复？那这个修复，哦，对他来讲，就像我们人去看医生，我们都会有一个病历表。艺术品也一样，它需要有一张它的简历表。我们要去看什么？它这张图有没有被修复？被修复的过程是对的还是不对的？是好的还是不好的？对它的价值有没有损害？或者有没有使它提升它的价值，使它增加它的保存年限。好，那这一类的东西，我们就可以去透过一些科学的方法去检视它，去了解说这件作品曾经发生了什么事情。好，那简单来讲，什么叫科学履历？好，当我们面对一些艺术品的时候，利用一些科学的方法，那这些科学的方法我后面也会提到，最重要的就是几年前发生的一件事情，苏富比绘画大师的败笔。好，他为什么在做了那么多的赝品之后最后被抓出来，那就是科学的力量去造成的。好，那这个东西要怎么做？其实刚刚那个前一场的老师也有提到，他用一些科学去解释他的一些样品的比对。那我们在这边也是一样，用一些科学的方式去得到他的资讯。好，我们去举个例子，我们去看医生的时候，通常，哦，有时候去做一些身体的检查。那这些身体的检查，哦，就是我们在做科学在做的事情。那至于你得了什么病，就不是那些
S 光放射师或者是一些操作人员或者护士去跟你讲的，而是需要医生去判断。我们在做科学履历的时候也是一样的。今天我只能跟大家讲，它是一个手段，但是不见得是100%完全、正确的、完全命中的一个过程。好，那所以简单来讲，我们就是用科学的方式去记录啊，我说的是记录哦，因为它会变的，去记录艺术品的特性和它的经历。怎么做？这些东西是我们其实是我一直这几年来一直在玩的东西。好，我们会针对两个东西，一个叫做它本身原始被创造完成之后它的特性，好，这叫艺术品的特性。另外一个叫它的经历，包含了什么？它从哪边来的？好，在我们拍卖市场也很重要，它经过几手？好，曾经有过哪些展览？甚至它曾经好有没有被修复过？好，那在特性的话，当然一个它的外观，那还有它的固有或特有的资讯。什么叫固有的资讯？固有的资讯叫做这件作品它原本是用什么颜料做的，我们要用科学的方式去把这些东西记起来。什么叫特有的资讯？也许有些画家他特别喜欢用某些颜料，好，那这个东西就是用来日后跟其他的印品去做鉴别的地方，好，这是固有跟特有的特性。然后这边有一个讲原创趣味，什么叫原创趣味？这边是指说，当这件作品有没有被修复过？假设它有被修复过，那表示某些地方它是被什么？被做非原创的介入。好，那我们要用科学的方式把这个两个地方区分出来。这样我们以后在做一些修复或者在做后续的研究的时候才不会误用。好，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好，那我们只要把这些艺术品的特性记录起来之后，它很重要，它这张艺术品就没有办法被制作、被复制、被变造。好，科学履历最重要的精神就在这边。一个假设我们知道它的来源是正确的，把它的记录、把它的履历建立起来，这张东西、这张作品，或这一件作品，以后就不会有被复制的可能。到起码现今的技术，再过一二十年都没有办法去达成。那至于为什么，我等一下后面会讲到。另外一个科学履历要去做的，就是说，他这张作品哪些地方是被修复过的，那哪些地方是还是属于原创的，甚至我们可以去知道修复的历程到底好还是不好。这个对画作本身它的永续经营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好，那基于这两个立场，我们就把科学跟艺术做了一个结合。好，因为以往的话，我们会觉得艺术跟科学可能嘎不上边了，但实际上，好，科学的贡献就在于帮历史、帮人文、帮艺术来解决他们的问题，来帮忙什么？帮忙这一群人，好，用比较理性、客观的角度去得到很重要的资讯，去解决好相关领域的问题。好，所以有一句话说得非常好。Nokia 以前的广告词，科技始终于来自于人性，也就是说其实本来科技的发展就是一直要去解决我们人类所要面对的一些问题。好， OK， 好，在科学履历的部分，一直以来我们都朝个两个方向去做。在学术里面，我们运用这些科学的方式，其实可以做很多深入的研究。比方说在去年吧，
去年年底在我们学校就有办一个 S 光的一个摄影展，哦，就是我们用 S 光去照陈升坡一系列的图，然后去知道他后面，好，哎，很有趣，很多画作后面都有其他的一些作品。那这些作品，哦，存在的意义，就是由人文艺术史学家他们去再深入探讨的一个部分。因为而且甚至很多的作，很多有一些系列的作品是我们目前现在看到，哦，的表面的 这一层创作都不曾发生过的，但是它在它的下一层却发生了。哦，这个是非常，令这些艺术学家很振奋的一些发现，啊，的一些发现。那以这个例子来讲，我们只要比如说我们去照了这张图的这个 S 光好了，我就敢保证这张图它永远不可能被复制。为什么？因为我们 S 光的档案的影像建立了之后，我们就好，如果是一张一模一样的作品，它也许表面可以仿真，好，仿到100%一模一样，但是它没有办法去破解 X 光照下去的那些结构层次的问题，对吧？也就是说，这件事情我们只要彻底的去执行，硬品的问题就会消失了。好，硬品的问题就会消失了。这也是这一阵子一直 在推的东西。Sorry。好，那所以其实在做这个艺术品的科学底例的话，不管在学术的研究或者在实物的使用上，都是很有它的 power 的。那它最大的问题在于什么？有谁愿意把他的作品拿来做这些事情？好，这个是我们值得去深思的事情。好，这是我们值得去深思的事情。